Let's move. 大家好，我是老泰勒。最近感冒，但是并没有拖更。距离《战地2042》发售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不知道大家玩的是否开心呢？好了，各位不要生气啊！在 DRC 对这个游戏做出改动之前，咱可以先看看视频嘛，了解了解这《战地2042》中出现的各种新鲜武器，它们在现实中到底长什么样子。那首先我们避不开的就是这《战地2042》中最为经典，也会是之后被铭记的2042最具代表性的载具。被玩家们深恶痛绝的泥头船 LCAA 气垫船。游戏中的 LCAA 气垫船可谓是能打能跑集于一身，它的正式编号为 SVP-21， 由一个160马力的后置风扇电动机提供动力，速度甚至超过了每小时60英里。看着它贴地飞行，然后撞死自家一大群步兵的身影，你有没有想到南方那足巴掌大的蟑螂呢？可游戏中的 LCAA 气垫船，它不仅仅能跑，同时也异常能打。它的外壳装甲可以完美的保护成员不受步枪火力的打击，而顶置武器则可以提供迷你港机枪、榴弹发射器或者反坦克导弹的丰富武器选择，可谓是从步兵到装甲，没有哪个看见 LCAA 气垫船不头疼的。在游戏中 SVP-21 虽然是虚构的，但是俄罗斯在现实中所取得的气垫船老大哥的地位是真实存在的，其拳头产品就是大名鼎鼎的12322型气垫登陆舰，绰号欧洲野牛。这是世界上最大的气垫登陆舰，可以装载150吨各类物资，以55节在海面上狂飙，简直是海面上的飙车党啊！但是要说起小型武装气垫船，我们还是要把目光放回大洋彼岸的美国。在越战时期，美军为了应对湄公河三角洲复杂的水网地形，开发了大名鼎鼎的内河巡逻艇。虽然这些重火力的武装小艇可以轻而易举地横扫那些会说话的树根草丛，但是内河巡逻艇它毕竟是船，上不了岸，只要那些树和草不在岸边，内河巡逻艇就拿它无可奈何。于是美军在贝尔 SK5 气垫船的基础上研发了 PACV 气垫船，用来在近岸更好地针对这些树和草。这合理吗？不，只是河内。PACV 共有2种型号，一种陆军型，一种海军型。它们的设计大差不差，燃气涡轮发动机能让它们在河面上飙出60节的超高速，而其上安装的雷达和 XM3 人员探测器则可以侦测河面和河岸的各种目标。对， XM3 人员嗅探器差不多就是这么个玩意儿。既然侦测手段都这么多了， PACV 的火力也不能太寒碜，不是？基础的标配是一个装有2挺 M2HB 型点50口径重机枪的炮塔和2挺安装在舷侧的 M60 机枪。这些机枪和游戏中的 LCA 几乎是一个安装方法。虽然标配的武器稍微寒酸了一点，但是 PACV 可选配的东西海了去了。有些船员会给他们的宝贝气垫船装上迷你港和40毫米 M75 自动榴弹发射器。有了这样的火力，陆军还不满足，他们甚至在一项升级计划中，打算给 PACV 装上陶式导弹、20毫米 M61 火神加特林机炮，或者106毫米 M40 无后坐力炮，让它真正变成一个60节狂飙的火力怪物。是谁在雷雨上飞行？我。当然，随着越南战争的结束，PACV 也结束了它的使命，而重火力小型气垫船的魅力，我们也只能在战地2042中细细体会了。Only in battlefield. 等一下，不会有人真的要细细体会泥头船